各位好哈，刚刚那个影片哦，那个里面声音太吵了，有人留言跟我说哈，听不太清楚，那我重录一个，好，来，我们现在来回头，你可以更好的整理一下。好，第一个要讲的就是这个布质外衣，哦，在早期，不是应该说中期啊，大概120几关的时候，我还在用布质外衣过关，因为那时候的怪物还没有那么的伤害，没有那么变态。我现在是换上龙息哦。简单来说，这个布置外衣它就是过渡用的，它有它的奇效。你说打封印之战，打那个新年特别活动，打那种王打人不会痛的，就穿布置外衣。那现在换龙息，主要是因为现在怪打人太痛，第一只怪就打个200-300B，日加长变翻千几下。我只靠布置外衣不够稳定，富贵不一定吸得回来。好，那为什么说后面要换龙息真假？那我们来看藏品。好，你看藏品可以加这些能力。好，我知道各位会疑问说，这藏品不是一定要氪金才能获得？这是时间的问题。在初期当然是，但是我相信随着游戏到后期，藏品一定是越来越容易拿。就是你每个月或许可以换1个、2个，或者有时候特别活动就直接让你免费获得一个藏品。你看它最后还可以叠攻，最终目标，所以它才有未来。这个它终究不是 A 装，它也没有藏品，所以它没有未来。然后之前大家问的最多的是这个泡泡。我们来看泡泡。泡泡能力固然不错，有很多玩家都会去使用，因为冰冻可以帮我们过很多关。但我这个人是这样，我觉得啦，这个是几率触发，不是一定触发。那万一真到关键时刻他没有触发，就算触发没有冰起来，你也不能说什么。所以我不信，我比较不喜欢的，我自己不会去信任这种几率的，我自己比较不爱。当然能不能用可以啊，可是你看生命值10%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守护，差25%，25%血，而且还有藏品。它是有未来，它未来会更强。泡泡终究就是这样，但在过渡期可以用，过渡期可以用。可是最后我们还是要回到 S 装备，S 装备才有未来。然后再来我要讲的是守护之戒。这个或许比较例外，我觉得这个是可以永远使用的。那为什么？原因就是在飞刀的地方，这个飞刀会触发你全部选到的飞刀。有时候我们如果开局不顺利，可以先选飞刀技能，然后后面只要选到一把闪电飞刀，你前面的飞刀全部会有闪电飞刀效果，包括守护之戒。然后他给的护盾又非常适合推比较后面的关卡。所以我会留一个，或许以后我会这样，照目前这个装备，有七龙珠这样，就是都是 S 装，因为它才有未来。但是我会留一个，以免什么关卡、特别关卡地方我需要用到。好，这就是我想讲关于装备的部分。那为什么不用裁决？就是因为我手这个比较多啦，上红了当然用上红了嘛。然后这个减伤害减免各位可以看到，这个是算在这里啊，找一下给你们看，怎么样？增伤减伤这里，它那25%是算在这里不是在你的普攻减伤或技能减伤，不是。要特别跟各位讲一下当然圣杯的增伤还是一样，它是额外另外计算。好，再来我们来讲烙印。各位可以看我现在是死神配中烟其实跟大多数人都不一样，这里人家都摆一个小幽灵，对不对？那我必须得说了，幽灵是真的比较厉害一点，比较通，但是我自己就喜欢骸骨所以我幽灵是副点。来看到我们现在伙伴，这个女妖不用讲了，对不对？那就是闪电撕裂者的伙伴，这一定要这个刀客没什么好讲，普攻剑技巧这太重要了。
然后我原本是摆这个刺梨因为它三围高，就是因为三围高，没有别的。但我现在有点后悔，我那时候没想到我后来可以抽那么多石头人。你看石头人现在还可以再升一级，这个输不过。这个护盾非常有感，看我151关以后的影片都是靠万字手尾打的，也不过也就2关了。然后来地狱倒霉鬼，秃鹰，我也不知道说什么，到现在才只能加输不是问题，输我可以搞，但是碎片我这还差60个碎片，我真没办法。为什么我是地狱倒霉鬼？来给你各位看哦，你看看亡灵剑士840个，840。2849，那魔神都可以上红啦，这个都31516来912、912、948、2000呢？请问一下，这个怎么那么难抽？我就不知道。好了，但没关系，这个连击加1最重要，它可以加速所有东西的循环啊。说到循环，来加速什么循环？我们来看，我已经点到复仇者了，来，我们接下来讲天赋。我为什么喜欢点骸骨？我就是看中他的复仇者天赋。每4下连击回10%生命。我血撑越高，我回的血越多，对吧？血撑越高回越多，就算以后1万 B 好了，叫1万 B， 我一次也是回1000 B， 对吧？这是我喜欢的原因。我现在已经点到这里，因为我要纯书暂时不点，我去复点幽灵。好，来讲一下幽灵，顺便加速一下，那刚黑市买的。为什么人家都说幽灵强？好，我们直接来看骸骨鬼，看骸骨鬼就好。你看技能减伤减40%。那因为裂空间它主要的输出，或许是我一开始帮他错，它是剑气伤害占比非常高，它是技能，所以幽灵才会推荐大家去点幽灵。一方面呢，输的资源可以分开，你看你点骸骨还要点那么多骸骨的音阶跟烙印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看魔法公主强不强？太可怕了，还可以晕人呢。还可以晕人当然那个它没什么缺点就是这个火焰强化、闪电强化你用不到，那这也没几个，对，你看也就4个，这个技能上的强化用到，这我有点，我也会慢慢点上去的，我现在点到这里，就是这个，那其他2个我没研究，我不评，只要我没研究的，我不会多讲什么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宠物。养成基本上就是减伤生命、攻击来杀。富贵来看一样。其实这个就没什么讲为什么用小飞象呢？因为小飞象就是活不下去就用小飞象，你活得下去，你要带大王，带独角兽。独角兽我也是有血，只是它还没登场。因为他没有加血，后面实在是太缺血，血真的太重要。你血量不够，你技能再好也没有用，因为你活不下来。好，那这我再给各位看一下，这看过了，这个列表。这我的就我人才济济，大王也可以用那大王不是说它不好。为什么现在比较少人用？你看你的连击就溢出了，那反击不是没有用。我在之前文章也讲过，反击可以透过选反击精通来增加吸血率，这样不是跟富贵超搭吗？但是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关卡天数缩短了。好，我们来看到那个关卡天数现在说现在没办法看，不好意思。现在都拖到40天，对不对？那我一开始的格子就很少了，我还要花格子去额外选一个反击技能，还不一定选得到。我没有办法把它当做一个保障，反而我富贵的吸血是剩下去，我是不是可以把一些格子去选，连击精通、缩小、闪电撕裂者这些技能？
哦，所以我觉得大王蛮可惜，但后面应该还是有他登场的机会，只是时候还没有到。神器啊，神器我就2把，这我一定要讲。这个天之痕，我是无脑抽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可以减少触发次数。各位不要小看这差一次，差一次，等后面连击上去，这个天之痕触发几率是天差地远。你看，除了剑气本身变痛，它可以加速你剑气的循环。每循环一次，那个剑气伤害越高。这个你攻击跌到后面，那个剑气伤害是非常恐怖的。这也是猎弓箭的优点。以上就是这次我想跟各位分享的一些心得。那如果有什么问题，我们也可以一起讨论。我不一定是对的，因为我随时会为了关卡改变我的配装。这个节目冒险者龙女就抽吧，能抽的尽量抽，不能抽的也存。这个太可怕了，真的太优秀了。这是什么鬼技能？升到最后还可以回血，这就没什么好讲。这个我就是我一定会留资源给他，我最后一定要把它抽满，除非要再出更强，那另当别论啦。只是以现在版本来讲，就是这样。好，这就是我想跟各位分享如果各位有什么问题，我可以回答，我尽量回答。但是我如果不知道，我就会跟你说我不了解。PK 我没有研究，真的，那个太难了，我不喜欢研究那个。那有可能又是另一种玩法，可能要问 PK 的大佬，他们比较厉害。好，以上跟各位分享。